止渴润肠紫苏子。紫苏子为唇形科植物紫苏的干燥成熟果实。紫苏是中国的传统中药，南北均产，其叶茎种子皆可入药。紫苏茎叶清香扑鼻，嫩叶可生食，做汤或煎炒。紫苏子作药始在梁代的名医别怒。明代有一个名医叫韩天觉。有一天，有位读书人来请韩天觉为他们的父母亲看病。老人年纪大了，咳嗽、上气、有痰。韩天觉看后，让读书人去菜园子里采紫苏的种子，把种子熬成汤，甘美可口，性味平和。老人喝这个汤药2剂，咳嗽、头痰明显减轻。